要存够去中国的机票钱，起码要1年啊，不能花1分钱，要存着。现在说实话，回中国的机票真的太贵了。没有疫情之前，你去一趟中国要多少钱？坐火车？不贵，不超过10万，对不对？不超过1000人民币啊。对。今天我。Thank you.
是一种什么体验？今天准备做一个可乐鸡翅啊，这边的调料啊，什么条件有限啊，所以只能做这个简单的菜。先把这个鸡翅改一下刀啊。其实这个可乐鸡翅啊，我们在俄罗斯的时候也做过，但是他们俄罗斯这边人好像不太喜欢吃甜的肉啊，所以他们第一次是感觉很奇怪。鸡翅先焯个水。这个是我们刚刚在这个超市买的，好像是中国的面，什么赏花，然后这边有个中国的国旗啊，打算用这个做一个西红柿打卤面。先把这个面条煮一下。鸡翅焯。萝卜鸡汤在这炖着呢，然后这个是可乐鸡翅，马上也应该好了，现在关小火收汁了的。妈妈在这边做这个打卤面，鸡汤也应该好了，我现在盛一碗给娜娜。多给点萝卜鸡肉。今天我们又做了好多菜啊，这个是鸡蛋西红柿鸡蛋打卤面，然后可乐鸡翅，四季豆炒肉末，还有一个鸡汤，娜娜最喜欢吃的这个鸡汤。今天去那个他们爱里温这边的最大的农贸市场买了这个鸡肉，因为我刚进去的时候就有一个那个老板娘跟我打招呼说你好，然后我们逛了一圈，中文说的，逛了一圈又回到他的摊位，买了挺多的，买了一只鸡，然后还有鸡翅。他那个鸡虽然挺贵的，感觉就是差不多一只60块人民币，但是感觉那个比较壮的比较多的放得多。对，但是他们 这边正常的鸡，因为这个鸡是家养的，自己养的，正常的鸡就是20块人民币一公斤在这边。这个面条是我们在那个超市找到的一个中国的面条。你在中国吃过这样的吗？对，我中国的就是这个白色的，不像他们这边那种意大利面。西红柿打卤面，感觉在外面吃面是最方便的，只要有水然后煮开了就好了。我以前最简单的，对，在中国的时候不怎么喜欢吃面，但是后来发现吃面是最简单的。在南方是不是平时吃面条？南方面食吃的很少，就是比较多吃米饭，对吗？我第一次见娜娜的爸爸妈妈的情形是什么样的？你还记得吗？差不多的。不是记得很清楚。对。因为那时候感觉比较，就是你来的时候，我的侄子过生日的时候，所以这个对。就是那个主角不是我，对对对，因为那个时候正好是很多过生日，对，娜娜的两个侄子过生日，所以他们邀请我去吃烤肉。他们看你就很热情，他们很开心认识你。有一点让我非常吃惊的是，我本来以为见俄罗斯的老丈人比拼喝伏特加什么的。啊，你很经常跟我说这些。娜娜的爸爸根本就不喝酒。对，他不喝酒，烟酒都不沾，对对，特别好。但是我的哥哥他一直想把我灌醉，对，想看看你怎么样。然后我就一直在和娜娜的哥哥喝酒，然后他们喝酒还
换着喝，一开始喝红酒。再有一次就是你先开始很小度，然后到高度，就是不可以。先喝低度数的，比如说红酒，对，然后再喝白兰地什么的，对，对，就是这样的。我觉得这样混着喝容易醉，但是还好最后。但是这样不会不舒服什么的。真的吗？当然了，如果你开始喝伏特加，之后继续喝其他的，其他的度数低的，对对，度数低的红酒或者红酒什么的，这个就是你就会很不舒服，就吐什么的。我记得那天我喝的挺多的。就是我跟娜娜说，在中国只要有人敬你酒，你就必须喝。所以娜娜哥哥就开始一直给我敬酒敬酒，然后我就一直喝一直喝。但是他给我说，他在中国很少喝酒，对，平时就是跟家里人过新年还是什么的，对吗？我很少喝酒，连啤酒我都很少。所以我特别惊讶，就是因为你喝了挺多的，然后我没有喝醉的感觉，特别惊讶，然后觉得。你给我说是真的吗？是是的我真的很少喝，真的特别少喝，啤酒都好很少喝。然后最后好像娜娜哥哥醉了，对，就是哥哥醉了。他说好，一开始胡说八道。我的哥哥他就是这样的人，他喝多然后就开始说很多很多笑话什么呢，就是让我们笑，挺好的。但是他不是经常喝酒， 对， 对吗？那关于我的父母对你，对什么感觉？你觉得呢？我第一感觉就是娜娜的爸爸妈妈特别淳朴的，特别善良的，也不是很典型的俄罗斯人。然后我们在吃饭的时候，他们一直给我说，你给他吃这个，他尝这个。好不好吃什么样的，是这样的。那你爸妈妈对我第一印象是什么？他们说你好高啊，就是比较这样大，对对对。然后他们说你什么帅。真的吗？但是我很好奇，后来他说娜娜妈妈说很喜欢我的嘴唇。嘴唇，我不觉得有什么去，有什么很突出吗？不是，俄罗斯人的嘴唇就是很薄。不是，我看了很多俄罗斯女生，她们的嘴唇特别厚。有些的女生她们做手术，当然了、嗯，所以平时就是很薄的，但是你的比较胖胖的，就是这样。所以我说，你看看。我的嘴唇很可爱，很可爱。对他也说你好可爱。娜娜爸爸和妈妈还有一段特别刻骨铭心的爱情故事，这个我们以后讲给你听，你们听。又我娜娜第一次给我讲的时候，我都感动，特别感动。真的吗？对。嗯。感觉就像在电影里面的一样。然后他们之后的婚姻还经历了很多磨难困难什么的，但是都一一克服了，特别厉害，对，特别好。然后他们现在差不多今年马上就30年了，对吗？我们要给他们好好庆祝，对，12月份的时候。好了，今天我们就特意做了一个新菜可乐鸡翅啊。如果你还想让我做什么中国菜给娜娜吃的话，就在我们的视频下面留言吧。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拜拜。拜拜。开始的时候，今天我们一起来聊一聊娜娜的学习中文的充满坎坷的道路啊。决定学习中文以来，一路上是不是遇到了特别多的困难？对，开始的时候就是有了特别多困难。因为你一开始是学习韩语的，对吗？韩国的语言。 对，一开始的时候开始学韩语，然后学了差不多一年，然后就韩语学了一年。对，差不多。好，然后就很长时间了。对对对，然后就看到了有个星期就可以去中国的，可以来中国留学。来中国留学。就是俄
爸爸一直跟我说。对，娜娜的爸爸，特别感谢娜娜的爸爸。对，他特别向我学中文。他说中国和俄罗斯的关系很好，好的，还有靠得很近，离中国特别近的，所以他就说你要好好学中文。对，爸爸觉得中文才是未来，对，韩语不要不要了。对，然后我就觉得我要试试。对，然后就把所有的文件准备好了，然后就发到了一个公司。啊，你找了留学中介。对对，然后开始等，等了差不多一年。等了一年。对，那么长时间。因为准备很早，开始很早的，所以就是不是等了一年，大概七个月，然后去中国的时候就过了一年这样。就是七个月已经有消息可以去了。对。对，然后又过了三个月之后就去中国。对，但是我的父母特别担心的就是，他们不那么相信。他们不相信那个中介公司。对，中介公司，因为没有怎么说呢，保证你的保证，然后会觉得他们把我们打到中国，然后把你们拐卖了就没了，然后就没了，然后就不会联系了什么，所以他们特别的紧张些。那是之后我的妈妈跟那个中介的工作人员，对，老板，对对。聊一聊，聊一聊，说可以的，没问题，没问题，对。然后对于你爸爸来说，是你要去中国的前一天才告诉爸爸的，对吧？对，虽然我爸爸特别想我学中文，但是没想到那么快。对，但是没想到的，而且还是一个人回去，然后他特别担心我去别的国家，然后就会听到我跟他说我要去中国，他的就是第一个。反应就是不可以，不行不行，就是对，特别担心这些，就是不知道去那边会发生什么，因为是一个完全陌生的国家，又是一个人。对，还有这个语言的问题。语言的。那个时候，对，之前都没有学过。你来中文的时候是都没有学过中文，一句中文都不会说。我觉得挺佩服你，很勇敢。其实我也特别担心的，就是我坐火车的时候就明白了，我做了什么呢？我为什么做这些呢？坐火车的时候已经开始后悔了。不是后悔，还没到中国。就是不是后悔，这个就是说，这个可以叫，就是开始想一想，我做对不对？就是因为我就是一个人犹豫。虽然我不是一个人坐火车，然后有了很多别的学生跟我一起的，但是对我来说，我不认识他们。他们认识，就是他们从一个城市，但是我一个人从别的城市，所以这些比较对我来说比较难的。对。我就是十个人，不是很容易跟别人交流什么的，所以比较难的。然后就开始，我就对不对？但是然后就觉得没事，如果投的就可以回国，重新开始别的，对。因为就是刚刚开始的。之前已经工作两年，就为了存钱去中国留学，对，很厉害，就是为了自己的梦想，然后工作为了这个目标，然后努力存钱，实现了自己的目标。现在他的生活也得到了特别大的改变，因为学习中文这件事情，给他的生活带来了特别大的改变。如果没有学习中文，没有去中国的话，可能我们就不会认识。然后说一说你来中国学习中文的时候遇到什么困难。因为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啊，娜娜一个人暑假没有回国，然后他们那个宿舍里没有空调，特别热，差不多有40-50度那个留学生宿舍里面，对吗？对。然后他每天学习，一个人在宿舍里学习，没有空调，然后太热了怎么办？就用凉水擦一擦身体，对吗？对。特别辛苦，我都特别佩服娜娜的毅力啊！然后终于经过努力，一步一步的开始中文有很大的进步。
一开始是不是有想放弃的？因为感觉不是很顺利。开始的时候，开始学习就什么学过算子什么的，然后做了一年，然后感觉什么都不会，还是不会说，还不会说，不会听懂别人说话的，然后觉得难道我就不会学会中文什么的？难道要放弃吗？对，然后我决定，更加花更多时间。对，暑假的时候不回国，然后就留在宿舍一直学习，然后写了给自己目标计划，就是对计划，一个月我要把生词什么的，四级的啊，一个月可以的生词学会，嗯，好厉害。然后每天都写了大概一百是这样的，嗯，写过学习，就是背生词这样。然后就暑假过去了，然后我开始懂别人的说话，那时候觉得，对，终于可以懂别人的，对。太好了，这个感觉特别好，就是如果渐入佳境，对，得到这些就会学习上有了起色，嗯，感觉到有信心了，对吗？对，有信心了，然后就可以继续学习，这个特别好的。那时候我觉得我选择留在宿舍是正确的，对，更好的选择。对，然后又经过三年的努力，娜娜现在已经通过了 HSK 五级，然后收到了中国大学的研究生录取通知书，现在已经开始学习硕士课程了。娜娜之前在俄罗斯已经拿了三个学位，特别厉害的，就是计算机、法律，然后会计，好厉害。现在在中国的本科是汉语言文学，然后硕士是工商管理，五个专业，太厉害了。虽然现在我的汉语不是特别好，就是因为两年都在，对，因为两年，所以没有每天都练习，所以有点生疏。对，这个好意思。没事，说的已经特别好了，大家可以看一看娜娜的发音怎么样，听一听娜娜的发音有没有口音，但是我觉得就特别好，因为我听她上课的时候，她的同学有很多虽然过了 SHK 五级，但是他们的口音，说实话，真的口音很大。可能因为你每天都听我说话的时候，是吗？所以你习惯了。不是的，就是因为你发音口语挺好的。他们觉得去中国学中文，然后拿了毕业证没有用，对以后的工作生活都没有用。你刚开始来中国留学的时候，有受到家里人的反对吗？有，但是我的家里，就是我的妈妈爸爸，他们都支持我。对，因为你那个时候有很稳定的工作，所以你的家人特别不能理解为什么放弃在俄罗斯的一切，然后一切从零开始，一个人去中国学习汉语。我离开了这个工作，就是但是我的父母他们没有反对。没有反对，但是你的其他亲戚都有，就是比如说我的姐姐，嗯，还有哥哥，对，他们说我已经不是学生，嗯，那时候的就是有了工作，对，这个我就是要想我的生活，就是结婚有孩子有稳定的工作什么的，但是我想了去中国学习这个是什么呢？但是他们没有给我说这些，他们就是给我父母说的，嗯，这个比较，嗯，不是很直接。对，如果他们给我说的话就好，但是为什么要给我父母说？嗯，这个对，我不明白，不理解这些。对，也是这样，就是他们觉得学习再多没有用，就是你读硕士毕业后你有毕业证，然后这个都没有用的。他们觉得去中国学中文，然后拿了毕业证没有用，对以后的工作生活都没有用。就是俄罗斯，他们觉得你学了一个技能，然后就可以一辈子工作，一辈子在一个地方工作。对，对他们来说，这个学历不重要。嗯，对，就是重要的是你有工作，就是，家庭稳定的生活。对对对，然后你
的时候就会退休金，对，退休金，所以最烦的是这个很重要的。对对对，是不是在俄罗斯很多人都认为读书没有用，学习没有用，学历没有用，就是如果你上很好的大学，很好的专业，对你以后出来工作也没有很大的帮助，对吗？也是，就是也不是所有的人都这么觉得，就是大部分人嘛，大部分人，就是有些人他们毕业了大学，然后开始工作，就是跟他们的专业不一样的，对，所以他们觉得这个大学不那么重要，毕业证都不重要的。对，像现在俄罗斯他们这个律师专业啊，毕业生很难找到对口的工作。对，因为娜娜之前也是学法律的，是不是法律专业毕业之后在俄罗斯很难找到工作？对，挺难的，因为那时候法律专业这个很热门，很多人想对有这样的工作，所以开始学习，然后有特别多人，然后找工作太难了。像娜娜的侄子，他本来是法律专业的，后来去做健身教练了。对，当然他现在也挺好的，就是你工作之后不一定要学习选择本专业相关的工作。那你觉得在俄罗斯什么工作是最好的？什么专业？专业？对，其实现在我不知道哪一个，就是我开始学计算机的时候， 那时候就是这个专业特别好。你学计算机的时候是因为很多计算机最好的，最好的那是最热门的，然后学法律的，学法律的时候也是法律那个时候最热门。现在我觉得最就是很多人选择学语言，别的国家的语言很多，因为你也发现了现在在俄罗斯有越来越多学校有说中文，对吗？孔子学院。然后我觉得俄罗斯什么专业是最好的，就是牙医生。牙医，对对对，牙医生最好的。对，牙医生就一直会有工作。我们以前在俄罗斯住的那个小区附近差不多就有十个牙医诊所。对俄罗斯来说牙齿很重要。对，所以他们包括牙齿。俄罗斯这边的刚毕业的大学生工资是多少？刚毕业大学的时候，对，工资挺少的。对，特别少，2万卢布开始。2万卢布，这也但是对刚毕业的学生挺难找到的，因为不是所有的公司想你去他们的公司做工作，因为你还没有那个工作经验，所以他们会不选择你，不会选择你。就是在俄罗斯找一个月薪2万卢布的工作都很难。对，太难。真的吗？这个我说关于我的城市。之后会不会给你涨？如果你工作很多，这个、很多时间。这个就是老板看情况。老板决定。他决定。老板。比如说他们会说，你先3个月，工作，我们看看你会怎么样，后就会给你讲。但是你工作3个月后，他们会没有给你什么？没有加工资。没有，比如说没有加工资嘛。像我这样一样的，就是我回俄罗斯的时候，然后开始这个引渡，然后就回不了中国了。对。找到了一份工作，然后他们说3个月后会加工资。加工资。加工资。加了没？3个月后就会加工资。转正之后加工资，加了没？没了。没加。所以这个就是看老板的。看老板的，但是有一个特别好的就是，很羡慕俄罗斯这边，只要你工作满半年，就会有每年有1个月的带薪休假，这个特别让中国人羡慕。对。就一个月你休假之前把1个月的工资给你，然后你想去哪儿就去哪儿，去旅游。对吗？对，这个特别让中国人羡慕，因为在中国最长的假期也就是春节。在俄罗斯比如说这样，你可以全部都用你的假期，比如说30天
或者你可以把它搬。一半一半。一半的搬，就是十五天好友，之后就再十五天休息。啊，原来是这样。嗯。他们觉得去中国学中文，然后拿了毕业证没有用，对以后的工作生活都没有用。你刚开始来中国留学的时候，有受到家里人的反对吗？有，但是我的家里，就是我的妈妈爸爸他们都支持我。对，因为你那个时候有很稳定的工作，所以你的家人特别不能理解为什么放弃在俄罗斯的一切，然后一切从零开始，一个人去中国学习汉语。我离开了这个工作，就是但是我的父母他们没有反对。没有反对，但是你的其他亲戚都有，就是比如说我的姐姐，嗯，还有哥哥，对，他们说我已经不是学生，嗯，那时候的就是有了工作，对，这个我就是要想想我的生活，就是结婚、有孩子、有稳定的工作什么的。但是我想了去中国学习，这个是什么呢？他们，但是他们没有给我说这些，他们就是给我父母说的。嗯，这个比较，嗯，不是很直接。对，如果他们给我说的话就好。但是为什么要给我父母说？嗯，这个就是我不明白。不理解。不理解这些。对，也是这样，就是他们觉得学习再多没有用，就是你读硕士，毕业后你有毕业证，然后这个都没有用的。他们觉得去中国学中文，然后拿了毕业证没有用，对以后的工作生活都没有用。就是俄罗斯，他们觉得你学了一个技能，然后就可以一辈子工作，一辈子在一个地方工作。对。他们对他们来说，这个学历不重要。嗯，对，就是重要的是你有工作，就是，家庭稳定的生活。对对对，然后你老的时候就会退休，对，退休金。所以对他们来说，这个很重要的。对对对。是不是在俄罗斯，很多人都认为读书没有用，学习没有用，学历没有用？就是如果你上很好的大学，很好的专业，对你以后出来工作也没有很大的帮助，对吗？也是，就是，就是也不是所有的人都这么觉得，就是大部分人嘛，大部分人，就是有些人他们，嗯，毕业了大学，然后开始工作，就是跟他们的专业不一样的，对，所以他们觉得这个大学不那么重要，毕业证都不重要的。对，像现在俄罗斯他们这个律师专业啊，嗯，毕业生很难找到对口的工作。对，因为娜娜之前也是学法律的，嗯，是不是法律专业毕业之后在俄罗斯很难找到工作？对，挺难的，因为那时候法律专业这个很热门，很热门，很多人想，很多人想，对，有这样的工作，所以开始学习，然后有特别多人，然后找工作太难了。嗯，像娜娜的侄子，他本来是法律专业的，后来去做健身教练了。对。当然，他现在也挺好的，就是你工作之后不一定要学习本，选择本专业相关的工作。那你觉得在俄罗斯什么工作是最好的？什么专业？专业。对。其实现在我不知道哪一个，就是我开始学计算机的时候，那时候就是这个专业特别好。啊，好，你学计算机的时候是，因为很多计算机最好的，最好的那是最热门的。然后学法律的，学法律的时候也是法律那个时候最热门。现在我觉得最，就是很多人选择学语言，别的国家的语言很多，因为你也发现了，现在在俄罗斯有越来越多学校有。说中文对吗？孔子学院。嗯。然后我觉得俄罗斯什么专业是最好的？就是牙医生，牙医。对对对，牙医生最好的。对。牙医生就一直会有工作。我们以前在俄罗斯住的那个小区附近，差不多就有十个牙医诊所。对俄罗斯来说，牙齿很重要。对，所以他们保护牙齿。俄罗斯这边的刚毕业的大学生
工资是多少？刚毕业大学的时候。对。工资挺少的。对，特别少。2万卢布，开始的时候。2万卢布。这也，但是对刚毕业的学生挺难找到的，因为不是所有的公司想你去他们的公司做工作，因为你还没有。经验，工作经验，对，工作经验，所以他们会不选择你，不会选择你。就是在俄罗斯，找一个月薪2万卢布的工作都很难。对，太难。真的吗？这个我说关于我的城市。啊，之后会不会给你涨？如果你工作很多，这个、很多时间。这个就是老板看情况。老板决定。他决定。老板。比如说，他们会说。你先3个月，工作，我们看看你会怎么样，后期会给你讲。但是你工作3个月后，他们会没有给你什么？没有加工资。没有，比如说没有加工资嘛。像我这样一样的，就是我回俄罗斯的时候，然后开始这个引渡，然后就回不了中国了。对。找到了一份工作，然后他们说3个月后回。加工资，加工资，加工资，加了没？3个月后就会加工资，然后就转正之后加工资，加了没？没了，没加，没加。所以这个就是看老板的，看老板的。但是有一个特别好的就是，很羡慕俄罗斯这边，只要你工作满半年，就会有每年有1个月的带薪休假，这个特别让中国人羡慕。对，就1个月。1个月你休假之前把1个月的工资给你，然后你想去哪儿就去哪儿，去旅游，对吗？对，这个特别让中国人羡慕，因为在中国最长的假期也就是春节。在俄罗斯比如说这样，你可以全部都用你的假期，比如说30天，或者你可以把它搬一半一半一半的搬，就是15天好像之后就在15天休息。啊，原来是这样。在俄罗斯找了个洋媳妇儿，想带着她回中国到底有多难？这不刚在俄罗斯老丈人家过完新年吗？俄罗斯的新年有这样一个传统，就是要好好和过去的一年做告别。过去的2021年对于我们来说其实还是挺精彩的，有惊喜也有失落，有欢笑也有泪水。最大的惊喜就是我和娜娜在分别一年后终于在俄罗斯重逢了。2020年一场突如其来的疫情打乱了我们所有的计划，娜娜因为一直无法回到中国继续完成学业，每天过得都很焦虑，身体也出现了失眠和脱发的症状。每次视频聊天的时候，我都能明显感觉到她的声音里带着哭腔。后来我去了俄罗斯，带着娜娜去了一趟索契看海，这也算我们之间的一个约定吧。如果没有疫情的话，娜娜第一次看海应该会是在三亚吧，这是她从小到大的梦想。在索契的日子里，娜娜说她每天过得都很放松，脱发和失眠的症状也慢慢消失了，脸上也重新洋溢着久违的笑容。接下来的日子里，我们就一直在为回中国想办法。但是最大的问题就是娜娜的签证，由于疫情的原因，俄罗斯人持留学签证是无法去中国的。为此我们一直都很苦恼，直到有一天在网上看到了这样一则消息，说是只要打了中国疫苗的外国人就可以办签证去中国。这则消息无疑给迷茫中的我们打了一剂强心针，但很快我们发现俄罗斯根本没有打中国疫苗的地方。于是我们把目光投向了周边收到中国疫苗援助的国家，最终我们锁定了亚美尼亚。不仅因为这个国家对中国人和俄罗斯人都免签，更重要的是我们有俄罗斯的朋友在亚美尼亚成功接种了中国的疫苗。确定目的地后没有丝毫犹豫，我们简单收拾了行李就飞到了亚美尼亚。然而到达亚美尼亚的第一天就被泼了一盆冷水，亚美尼亚的中国疫苗只给本国人打，外国人只能打英国的疫苗。之后的几天我们多方打听，但是都得到了同样的回复。在多次争取无果后，我们只能无奈地折返俄罗斯。虽然亚美尼亚之行没有成功给娜娜打到中国的疫苗，但也不是完全没有收获的。在亚美尼亚我们遇到了很多和我们有着相似境遇的因为疫情滞留在海外的中国同胞们，相比于他们的一些遭遇，我们觉得自己还是挺幸运的。尤其是一些从事旅游和餐饮业的海外同胞们，因为这场疫情，前几年甚至几十年的心血付
诸东流。好不容易砸锅卖铁凑够了一张回中国的机票钱，还被熟人给骗了，买了假机票，最终财票两空。即使幸运的成功登机回到了中国，还有可能被误解回来给祖国添麻烦。其实我们拼尽全力不惜一切想做的事情，对于你们来说都是很平常的，每天都在做的事情就是回家。生活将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呢？这不，进入2022年以来，咱们的人民币就持续走强，卢布却持续贬值。我记得刚来俄罗斯那会儿，一块人民币只能换8个卢布，现在厉害了，一块钱可以换12个卢布。也就是说，你手里拿着人民币，在俄罗斯你的资产就自动涨了1/3。看到咱们的人民币在俄罗斯那么值钱，就连俄罗斯姐夫都问我要不要把存款都兑换成人民币。我也想趁着现在这么好的汇率带娜娜去买几套化妆品，她现在用的还都是2年前在中国留学的时候自己在网上买的。于是我们到了莫斯科中心最大的商场，这也是他第一次逛那么大的商场，好多品牌店都没见过。我跟他说今天他随便消费由杰公子买单，他却摇着头说我们现在要省钱，回家的机票一个人就要2-3万，到了中国还要隔离，以后需要用钱的地方还多着呢。他总是这样懂事的让人心疼，我费了好大的劲才说服他去化妆品店看看。他找到了自己喜欢的口红，看了一眼价格又默默放了回去。我说去看看香水，现在都在打折呢，但是他好像都提不起兴趣来，不像其他的女生拿着试纸把不同的香水闻了一遍又一遍。香水在哪？香奈儿。这个就是正常的价格。你不是想要香水吗？最后在他的坚持下，化妆品还是没买成。我就寻思着带他去4楼的餐厅吃顿大餐吧，他说不去，那里不但难吃而且还贵，就带我到3楼的美食街点了一碗炸酱面。之前在中国留学的时候他就特别喜欢这口，后来因为疫情2年都回不去中国，一直特别想念这个味道。看着他一脸满足的样子，真是让人既心疼又感动。我知道自己终于遇到了那个满眼都是你。到了俄罗斯后，由于我在网上订的旅馆比较难找，在莫斯科的寒风中，我们拖着行李绕了一圈又一圈，最终我和娜娜爆发了有史以来最激烈的一次争吵。你快点打电话问一下那个旅馆在哪儿，我找不到啊。你自己打，对莫斯科不熟，为什么都是我要打个电话？你也会打？你英语问了我，不信吗？我们到了俄罗斯了，你可以说俄语啊。但是你也可以说英语问我，问你呢，你也可以接近这些问题了。在亚美尼亚受到所有委屈，到达俄罗斯那一刻彻底爆发。娜娜是不是生气了？一个人在前面走的那么快。没有。走吧。这个就是移民局，对不对？对。特别近。姐姐可是好，真的知道，移民局很近的，是不是移民局？我聪不聪明？到了，4星级的。然后还要封密码。对，到了。钥匙不在你那吗？你看他们现在钥匙都搞得那么大。在亚美尼亚，不是在酒窝里面。对。
这个就是莫斯科四星级的酒店。特别小。然后这里面就一张床，没有其他的。感觉就是中国的100多块钱快捷酒店的水平，而且它这里还有一个特别恐怖的灯胆，昨天拉窗户的时候都被吓到了，后面的涂鸦有点恐怖。这个里面就是卫生间，很普通的，没什么，就是快捷酒店的布局吧。这里差不多要300一个晚上，主要就是离中心特别近啊，离中心只有1000米，所以特别贵。然后最主要的，它还是靠这个移民局，所以办那个落地签特别方便。你离中心特别近的，所以这个价格不算是很贵。对，离中心特别近。对，今天我们走15分钟就到红场了。这个太怪了。所以价格我觉得还行吧。嗯哼，是不是吃饭吗？我们刚才是房了，你没有吃，因为我忘了中午的一些剩菜，打算去这边厨房热一下，然后吃个晚饭。 Can we use the kitchen? OK, thank you. 看看这里的厨房。哇哦，热一下就好了。这里有微波炉，还有冰箱，有冰箱，然后这个应该是咖啡机吧，喝咖啡的。这个有冰箱。嗯哼。这里没有洗的地方，但是他写的 staff only， 只有员工才能进。这个上面写的什么？比我女房的东西。东西，如果什么坏了也要上传睡觉。看看里面有啥。米饭和这个拌一下。水。妈妈好厉害，什么都会。怎么那么厉害？嗯？你想吃什么？这就是我们的晚餐了。